大聪明总合计自己啥都知道，但只有我们这种人才知道那些嘚儿的喝的事儿背后到底是啥幺蛾子。天黑路滑，月黑风高，没有能耐你别就行了，花花世界迷人眼，没那能力你别晒脸。今天我们搁这儿喝酒撸串是用我们兄弟嗝屁了。他死了虽然没啥逼用，但是对咱国家而言啊，至少半天不能上班。就半天呐？您都说在银行一天天没个正形，钱嘛不存，净存的鞋子不拉了吗？他老头，就你刚才说那话，没比我强哪去呀？国翠花搁国外死了，对于你们这帮记卡币棱子有缺心眼子的街溜子来说，一切我八个脑袋我都想不出来。既然如此，就把你的大嘴唇子闭上，你瞅给那小孩吓的。哎哎，干哈呢？我觉得这场整活有点没眼力见儿吧。笑了。虽然他净玩埋汰，犯死者为大，他死归他死，并不影响咱吃席。我做小孩那种，倒是那个炼丹的，还有那个小逼崽子和道七他们的神之心眼呢？人家都说神的脑袋瓜子里想的啥玩意儿啊，咱也不道。但是咱只要把神的大眼珠子整到手，咱就都能往前粗溜一下。晚上的活也整得差不多了，反正现在也没人看，那些死了的人都会被刻在那个大钉溜子上，一直都不化了，在冰之女皇的裙子底下，我们马上就能吃到众神的卷饼。娘们教的，这个就是女皇的温柔，这个就是女皇的仁慈。你虽然睡着了，还睡冰里，但是罗翠花，我答应你，你的这个大冰棒子马上就是整个旧世界。大聪明，你今天看起来挺乐呀。哼，必须的，这算啥呀，高兴了哥还能整个大的。那你说的那个大的现在搁哪呢？搁一个叫亵渎的大活里。老妹儿，出去溜达吧。听着了，磨磨唧唧的，刚才什么玩意儿呜呜喳喳的？